我们今天不讲生硬的技术，我们来讲一个故事，一个发生在传说中的神经网络艺术学院里的故事。在这个地方啊，有一个年轻的学徒，他即将要面对一个几乎不可能的挑战，而解开这个谜题的关键，竟然就藏在我们看待世界的方式里面。这个挑战的核心冲突，其实说穿了很简单，一个脑容量有限、非常轻量级的学徒，他必须学会一位传奇宗师的毕生绝学。但问题是，这位宗师是一个超级重量级的庞然大物。你看哦，左边就是我们的主角小青，他是一个很想学东西，但容量就这么点大的学生模型。那右边呢，就是宗师老仲，一个像神一样的巨大模型，连空气里的灰尘他都看得到。这两者之间存在着一道可以说是天壤之别的容量代沟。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小青遇到的第一个大麻烦。这场考验的根源就是他们之间最根本的那个冲突——容量的差距。在传统的空间域增流课堂上，悲剧就这么发生了。老师要求小青，你必须一个像素一个像素的去模仿宗师的画。但问题来了，宗师的画里面细节实在太多，充满了各种高频的杂讯。小青为了画出那些根本不重要的灰尘，耗尽了他全部的力气。结果呢，最重要的那座山整个被他画歪了。这就是典型的模式崩溃。就在小青快要崩溃的时候，一位导师给了他一副超酷的眼镜，叫做傅立叶棱镜。这副眼镜很神奇，它能把一幅画拆成2个部分，核心的结构，还有那些琐碎的细节。导师跟他说，真正的关键不是照单全收，而是要学会看见什么才是本质。你看这张对比图，哇，差别就出来了。在左面的空间域，精华跟噪声是混在一起的，小青被迫全部都要学，结果当然是学到崩溃。可是，在右边的频率域呢，他可以很聪明的把那些高频的噪声滤掉，只专心学代表核心结构的低频部分。你看这个容量代沟的问题，不就完美解决了吗？所以说，第一关教会我们什么？就是导师说的这句箴言：真正的学习从来就不是复制所有东西，而是要去理解到底什么才是最重要的。好，小青学会了忽略杂讯，很棒。但是他还有另一个毛病，所以我们就来看看第2场考验——视野的局限性。小青他作画的工具像是那个卷积盒，其实就像一扇非常非常小的窗户，他一次只能看到画布的一小块地方。你想想看，当他在画左上角那朵云的时候，他根本不知道右下角那条河长什么样子，他完全没有整幅画的全局观。这时候，傅立叶变换又来救驾了。它的魔力在哪里？在频率的世界里，每一个点都包含了整张图的资讯。也就是说，他给了小青一个无限大的感受野。这就像往水里丢一颗石头，那个涟漪会瞬间扩散到整个水面，对吧？改变频谱上的一个点，效果就是这么全局性的。所以你看，这个对比的关键，空间域的视野是局部的，就是我们说的管中窥豹，但是频率域的视野是全局的，能让小青不费吹灰之力就掌握画里面那种长距离的呼应关系，达到所谓一叶知秋的境界。这句话可以说是完美诠释了第2关的核心智慧。真正的洞察力其实是来自于那种能够感知到事物之间普遍存在的全局性的联系。小青突过了前面2关，很厉害，但最后的大魔王来了，这也是最复杂的一关，不同心智之间的沟通障碍。学院里来了一位新的宗师，叫做视觉变形金刚，也就是 Vision Transformer。他的作画方式很特别，是拼图法。这跟小青习惯的那个卷积法，也就是 CNN， 在整个结构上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在空间域里面，他们2个根本没办法直接沟通，完全就是鸡同鸭讲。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异质架构的知识转移难题。好，神奇的地方来了，频率域再一次成为了答案。它就像是一种宇宙通用的翻译机，不管你是用卷积画的，还是用拼图拼的，当你们的作品被投影到频率域的时候，它们底层的那个能量分布竟然会变得惊人的相似，这真的很酷。我们接着看这个比较，在空间域，你硬要把这2种不同的架构对在一起，
就像把方形的木桩硬塞进圆形的洞，根本行不通嘛。但是在频率域，我们好像找到了他们共通的那个灵魂，让知识的转移变得非常顺畅，非常优雅。导师最后的这句教诲，可以说是非常深刻地点出了第三观的真谛。在最根本的层次上，伟大的艺术品，不管它的形式是什么，它内在的那个频率本质其实是相通的。经过这3场严峻的考验之后，小青终于迎来了她的毕业典礼。她掌握了一种全新的智慧。故事的结局是，小青并没有变成宗师的廉价复制品，没有，她成为了她自己。她的作品既有宗师那种语义的深度和全局的和谐感，同时又没有那些烦人的噪声。它变得更有效率、更精准，而且充满了智慧。所以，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个故事其实告诉我们，基于傅立叶的蒸馏方法，等于是送给了 AI 3件非常珍贵的礼物。第一，它过滤了噪声，让我们能专注在事情的本质上。第二，它提供了全局的视野，让我们能看清楚全貌。第三，它还统一了所有的语言，让我们能够跨越不同架构之间的鸿沟。这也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很有趣、值得深思的问题。你想想看，当一个机器它学会了去忽略表面的那些尘埃，而去捕捉那座山脉永恒的轮廓时，它距离我们所说的真正的理解到底还有多远呢？这或许就是我们接下来需要继续探索的。